按部就班来看哦。首先，当然我们就是输出的话，先输出公式。哎，输出公式哈、哦。那第一步的话呢，当然做按钮之前，你要想到，如果按钮的一定是 sub， 好、哦，啊、怎么进到那个 VBA 哦？我讲过，就是这边有个 Visual Basic， 好吗？点进来之后的话，那第一步呢，请各位注意一下哈、哦。当然你进到这里面的话，环境可能要熟悉，我前面讲过，其实基本上你就留下什么？留下这个东西，就是叫什么呢？专案总管嘛。OK， 还有印象吗？哦，发现我们这一班反应好像比较冷淡一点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因为我昨天在那个东吴那边上课了，其实内容其实大同小异了哈、哦，不过感觉反应不太一样啊，是突然有点。要再示意一下哈，那一班其实很积极，非常积极，可能也许是不知道，还可能被逼着来还是怎样，被老板逼着，因为他们好像有些事都是公司帮他们出钱的，然后老板就要来，你来了你就要有东西啊，没有东西你回去就不好交差或怎么样，不知道哈，或者是说他当然如果工作效率低落的话，他也没办法早下班。那没办法早下班，那当然就哈、哦、会觉得压力更大了哈、哦，而且旁边的其他同事都会，他就不会，哦，那就会问题蛮多的哈、哦。OK， 所以接下来我们就专案中啊，特别是第一个，你要先按右键，先插入一个模组，好、哦、啊，我这边已经有一个模组了哈、哦。那里面的话呢，你有一个模组之后，就分别把那个底下的程式写出来。那我也许啊，我先把这些先删掉好了，或者干脆哦，我就从头再来好了哈、哦，我把那个。程式从没有到有，假设我这边先把它移除掉，也就是你们应该会长这样子。那如果我从没有到有，就记得哦，先插入模组，反正以后记得，你要写 VBA 的时候，你不是说看到点两下这边就可以写了。之前真的有同学就直接这样写，我说你的啊，你怎么没有模组呢？啊，所以一 run 就出问题了。OK， 你不能说看到任何地方都可以写，记得哦，不要写错位，按右键。第一个 step 一定是插入模组，第二个 step 呢就是插入程序。如果是按钮就 sub， 如果是自定函数就 function， 那给一个名称，也许叫刮胡自串，底下我们就是底线加一个公式。如果我要输出公式的话，那按个确定之后的话，它会帮我产生一个 sub， 好，然后名称就是我刚刚给的，另外那个会多一个小刮胡啊。其实前面这个 public 啊，其实就是共用的意思啦。要不要跟其他专案共用？目前只有一个专案，所以没有那个共用的问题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将来你这边 public 拿掉，也 OK 了，好 OK、啊、不过你就不要用 private 了 ，private 就是私有，私有的是你自己用。那其实目前到先不要管，基本上呢，你可以用什么 public 可以，或者没有也没关系，好，这两个都 OK 了哈。然后或者是说呢，你甚至不用插入函数，你自己打一个也可以啊。你可以怎么打一个 sub， 然后呢，刮胡自串公式小刮胡 enter， 它会自己帮你加 end sub 也可以。OK 哈、哦，啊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要把什么公式丢到这个范围里面。好、哦，所以接下来的话我就跑个回圈。其实你也可以怎么样，因为我们之前讲是先输出一列，再改成回圈。好、哦、啊，如果你进展没那么快，不过我建议以后你就干脆写回圈就好。我们先，好不好？我们就逐一来啊，因为我怕有些同学可能适应还是要有时间。我要输出到哪一个储存格？第二列的哪一栏呢 ？B 栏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是看一下哦，输出到这里，然后就打成这样子。所以以后你慢慢要习惯哦，这个储存格就是代表用这个物件来表示。好、哦、啊，打字的话我都用打小写。如果你小写哈移开变大写，表示你字没有拼错啊。不过因为现在后面公式还没完成，它是红字，等于什么呢？等于双引号移开，有没有字会变大写？那表示你字没拼错，因为之前常常同学哈，常常打错的，我发现就是这样 ，sale 然后移开，怎么还是小写啊？原因是吧，少打 s。对哈，最常见的错误。OK， 好，那等于什么呢？哎，这个地方我可以把公式，这个公式啊，把它复制，怎么样？贴到这边来。贴的时候特别注意哦，一定要先取消哦，不然有同学说，哎，老师怎么宕机了？不是宕机，你游标还在这里，取消一下，然后呢，把它贴上就 OK 了。
那切到 VBA 这边，那当然你这边可以直接输出了，不过哦，请特别注意，因为第二列没有刮弧，所以你现在直接输出会怎么样？哎，不，还没有输出的话，一个地方好。那我还有讲过哦，就是如果你公式里面有双引号怎么办？记得哦，先贴到记事本里面，把它取代一下。好，如果有的话呢，如果没有那就不用取代了，一个变两个，好，一个双引号变两个，全部取代。那主要原因是因为哈，这个公式是 Excel 里面的公式，那 VBA 里面也有双引号。公式里面说啊，它没办法分辨到底这个是外面还是里面的，所以我建议就是你先取代一下，啊，这样输出就 OK。不过你现在输出哈，你会发现奇怪，输出了奇怪怎么没有东西了？有啦，可是因为这边没有刮弧，所以它不会有东西。所以建议怎么样？你输出的话，你还是干脆用第三会比较 OK。所以第三的话哦，假设我用第三，啊，这边一样是三，三，好。假设你用第三的话，应该就比较没问题。输出的话呢，一样哦，把它执行。好，在这边这么多三，啊，把它执行一下。OK， 第三，哎，有了，好，有没有？啊，再来就是什么？把它加一个回圈，还记得吧？哈 ，for i 等于第几列呢？第二列到第几列呢 ？two， 第十列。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next。OK， 然后把这边搬过去。搬到这边来，然后并且把它按个缩排，按 Tab， 缩排一下，啊，记得把什么，把这边改成 I， 好，然后呢，把后面这些三全部都把它改成这个 I， 好，但是因为后面是字串，所以你不能直接放，你可以怎样，双引号两个移到中间 ，and 两个再移到中间，加一个 I 就可以了。啊，这个为什么我上礼拜解释过了，我如果还 不太了解、可以复习一下，看一下前面的影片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就是做好一个之后，你可以用复制的把它怎么样贴到后面这边就可以了，三逢三就把它贴，然后后面的话贴 OK， 大功告成，试一下执行 OK， 好，那清除的话呢，就把这一段复制，这边呢就把它改成清除，然后把后面的公式怎么样改成那个没有就双引号清除，好，那后面这边这一串哈，把它改成双引号 OK， 好，然后就清除掉，哎，这样就 OK， 所以再加两个按钮，那你的效果就做出来了，所以这边其实有点复习了，但是这个细节哈，我建议就是一定要熟练的。怎么做我讲过，但是你如果会做过，但又不熟哦，以后要用可能就有问题。这第一个啦，第二个就是说，这个十哈，以后如果资料会增减的话，那你就把它改成向下追踪。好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。